Hello。我为什么要夹自己头？因为刘海乱了。你才更圆呢。没吃，准备吃点辣条。谢谢妈妈的奶茶。谢谢罗林唱出的一票。谢谢良心的奶茶。晚上好。那你眼神不太好，谢谢英子和张姐的票。大变样不至于吧？等我吃完啊。拍完了，但我觉得今天拍的不太好看。我觉得我拍的不太好看。嗨，穿新公演的衣服拍的。当然是用原版的，怎么可能给我们全新做？又不是全新的公演，只是复刻公演而已。谢谢喜欢那票。谢谢喜欢的十票。谢谢生活电脑的奶茶，谢谢瑞鸟的奶茶。我一会下播去点个晚饭吃吧。谢谢优越的九票，十票。现在心情不错吧？也没有吧，就很普通。
信息源进行时的一票。为什么今天都叫星星姐姐呢？我难道不像个妹妹吗？对啊，我是你爸爸。其实没有刘海也挺烦的，觉得都挺难的。光头最好打理，呵呵。怎么看都不顺眼。算了，放弃了。谢谢，饕餮的十票是这么念吗？靠上一点好一点，我看看啊。救命啊！还是我们齐刘海好。我要被他烦死了，固定一下。这样呢，正常了吗？今天的声写是有刘海的，就是因为我被那个摄影老师吐槽了，说我永远是个刘海，说我刘海就是非常的直齐，和眉毛一样齐，他说我巴不得和眉毛就是平齐，说的我非常不爽。那他觉得这就是直男吧。为什么不要吃辣条？我就喜欢吃辣条。谢谢享受寂寞的一票。谢谢图书馆的奶茶。长痘，还好吧，我小时候天天吃辣条也不长痘。
这啥来着？叫一贯园，对，这个牌子的，这叫辣棒吧。不太记得了，因为我就喜欢吃咸的和辣，所以辣条很符合我的口味。谢谢，我就跟你们五个打了什么的一票。是芬达水蜜桃味的。谢谢图书馆的一票。对啊，我也是看它就是新奇我才买的，还行吧味道。元气森林的葡萄挺好喝的，我好像没喝过葡萄。还买了一个这个维他的气泡柠檬茶，没喝过，平时喝的都是那个普通的柠檬茶，没喝过气泡的，尝一下吧。一些刀锋偏偏冷的一票，还行，其实差不多。谢谢信心为了神的奶茶。有点无聊呢，不知道干嘛。我的那个番也看完了，在魔王城说完。看新番。有啥同类型的吗？谢谢塞纳和陆光做的酒票。
一起看看危险表演。不想看。这个我看到了，我看名字没有想点进去看。嗑瓜子，双马尾新年剪，昨天的吗？感觉我长高了，我本来也不矮呀、啊。没看过，我觉得我昨天上镜还不错，可能是因为剧场的灯修好了吧。谢谢图书馆的酒票。没有哎，你看的好多。看不到一共多少票是什么意思？那我可以去瞄一眼，看看是不是我喜欢。很热吗？我在屋里也挺热，开空调。长痘了我也会给它遮住的，谢谢爱吃雪饼的喵的酒票，只要不长在奇怪的位置就好。27票，谢谢。28票，到底多少票？30票，嗯。洞庭鱼我也没吃过。1分钟一张崩图，那你退出去吧，我害怕。对，应该是只有过年才会回家。晚饭是瓜子吗？也可以这么说啊。这是零食。我喜欢吃就是有香味的瓜子，不喜欢吃原味的。核桃味是什么味儿？我这个是奶香味，嗑瓜子，那应该要听故事，请你们讲点。一般闲聊的时候喜欢嗑瓜子。
辣味，没吃过辣味瓜子。就是衡阳的呀，啥衡阳哪里？期待已久，可还行？我只是一时兴起。今天我可算把那个视频翻牌研究 OK 了，找了代网老多次，等他好久，现终于能正常发了，但我觉得视频好累哦。怕不怕蟑螂？怕呀，女孩子都会怕这种东西的吧。那你给我老实看录播吧，我都没有怎么闭眼好吗？怎么就卡在闭眼了？啥晚会啊？最近有什么节日吗？我好孤独，没有人帮我剥瓜子。以前上学的时候，我的闺蜜会帮我把石榴都剥成一粒一粒的给我吃。我也需要有人帮我把瓜子剥成一颗一颗的给我吃。现在只能自己动手丰衣足食。剥瓜子机器没见过，行。现在不是了，在我18岁之前都是。妹妹呀。建党晚会听起来就是那种很红色的，表演什么难忘今宵，我妹妹应该不会进团吧，因为她长得没有好看，好过分。你看我都没混出个啥来，更别说他了。
而且他到时候进团都多少期了，这个劣势很明显啊。谢谢一番杀头的99票，谢谢。这不刚说了吗？你干啥去了？长得瓜吗？挺瓜的，像个小男孩。但是也不是帅气的那种瓜，就单纯像个 boy。 和我一样可爱吗？那当然没我可爱了，哼。没有啊，我妈现在才42岁。生他的时候也就30多岁了。是吗？嗯，什么时候缺软妹了？不是有软妹吗？谢谢一位我打好吃的一票。谢谢科技皮实皮的一票。咋了？你们是不是反射弧很慢啊？昨天的事，今天还在这感叹。谢谢润鸟的奶茶。谢谢小蛋糕的奶茶。这是睡衣。睡裙，我
他今天就是他的死期，因为我准备把他扔掉了，又买了一件新的代替他。谢谢，我知道你是谁呀的酒票。和瑞杰一起住啊？你是垃圾桶吗？我为什么要扔给你？好可怕啊！不吃了，累了，包累了。晚上好。还没点呢，我现在不正直播着吗？做饭了吗？我不做饭。红色号还是一样的，最近一直用的这个6168。对啊，瑞姐，你想不想出去吃饭？不吃吧。为什么啊？因为现在有直直播不影响，不吃，吃饭不影响直播呀。谢谢狗才投票我的1元棒。别出去了，外面天气不好，外面的饭不干净。外卖很干净了。家里。家里，我哪在家里？那我现在就打包回家去。谢谢三木木的一票，我一点都不想动，就是懒呗。不，我要变形。变形啥呀？我要准备结婚。你不就是布丁狗吗？谢谢布丁狗的一票嘞。我也觉得外卖没有什么好吃的。谢谢蓝色海洋的票。你可以先吃个冰激凌垫一下。哼。一直都没停过，你还饿？你再吃辣条。笑死我了。
对啊，看不出来吗？老吃这个不好，没有老吃。看饿了，就是要让你嘴馋。没有辣条的童年是不完整的，晓得不？就要吃就要吃，咋的？就是要吃。都有啊。我小时候可喜欢吃零食，对，我初中的时候还把小浣熊念成了小浣熊，暴露智商，谢谢落英苍穹的一票。谢谢你，什么东西？你的杨冰也是大猛一亚的七个奶茶，牛的牛的，谢谢。这什么赖哥还是大宝的奶茶？救命啊！以后再取这种 ID， 我直接不念了。因为不想暴露智商，哥，不是叫小浣熊吗？逗谁呢啊，逗谁呢这些人。谢谢奇诺比奥大笨逼的奶茶。谢谢遗传数字的奶茶。我不想背，你们好无聊啊。谢谢王言不弃的十个奶茶。
那个软件是干嘛的呀？谢谢高冷简直在发光的一票。终于回到家，那可以躺着。谢谢王言不弃的票。我平时会看饺子榜吗？会啊。怎么了？两票，三票，四票。五票。谢谢布丁狗的一票，谢谢高冷全职在发光的一票。谢谢赖哥宝的一票。虚拟偶像，不懂哎。我们公司不是也有虚拟偶像吗？对呀，我也是这么觉得的，是我们不够好吗？懒得了解，我是懒人。哼哼，你才懒。嗯，谢谢 RCY 的一票。谢谢。我无聊了，我无聊了。没事，找不出话也没关系。我干饭去了。今天直播时间好长，有吗？没啥感觉。不记得了。出去吃吗？我室友他不想陪我出去吃。赖我？我想出去吃。直播去吃。太吓人了吧。你辣条都吃饱了还吃？没吃饱，就这么两个辣条不够我塞牙缝。你够了。我就是要吃。你都已经吃那么多零食了，还吃什么饭？外面不干净。
女人的借口总是那么无厘头。8:13了，天都黑了，不安全。我问你的时候还才刚8点，好。那找找别人吧，哼，行，找别人去。谢谢说你要的是个奶茶，他就跟个傻子似的。对啊，我记住了。谢谢白胡子老爹超级帅的奶茶，主要是这个点啊，估计没吃的人也比较少。我可不想一个人干饭，孤独寂寞冷。小龙虾还行，这都几点，食堂肯定关门啊，就没吃的了。你想让我吃剩饭，吃冷饭？你是杠精吧？本来就是啊，你家有微波炉热一热不行吗？我不吃食堂。食堂怎么了？那都是阿姨他们辛辛苦苦做出来的饭。食堂的饭怎么了？哎，我好像也听说过。对，你现在吃食堂为了省钱，天哪，太感动了吧！这你也能看见我的膝盖？它明明蒙上了一层纱。什么奢侈了？我吃外卖就奢侈了吗？出去吃饭就算奢侈？谢谢赢家老板送的奶茶，我一直是外卖党的。再说吧，我还没决定好呢。谢谢张昭的酒票。我看你吃的挺圆润的呀，不像吃不起饭的样子。谢谢我最喜欢的大甜心的酒饺，谢谢。这个特效像一个魔法，哦，100票。我知道了。我的粉丝都是穷的吃不起饭的那种，我终于知道了，终于知道为什么了，因为大家都吃不起饭了。怎么会这样？
你给了我多少，我可心里清楚的呢啊。嗯，这个是真的还是假的？高仿号，哦。谢谢，高仿号的一票，谢谢张昭的一票。外面有飞机耶，我累了，我好累啊。让他来代替我直播吧，给大家跳个舞。好吧，看不到你脸太大了啦，把屏幕都挡住了，脸太大了。怎么脸这么大呢？都露不出来啊。狗子。啊，我被他衬托的脸好小啊。不热啊，因为我开空调了。啊，上次刘姐也是，她还说玉龟兔，玉龟兔是什么东西？行行行，你牛你牛。宝山有飞机，那是什么？就是听到外面有那个飞机飞过的声音啊。看错了，我看着去买炸药了。
你们真的戏好多，戏好足。我也想。啥时候还来北京？俺也不知道。肯定是要去玩一次环球影城的。啥时候有巡演就好了。羽化有巡演吗？暂时没听说。谢谢一直喜欢你的一票。俺也想去。之前不是首演过，巡演过。谢谢大鱼的奶茶，谢谢一直喜欢你的一票。不啊，我觉得我房间好丑，不好看。谢谢鱼鬼狗的一票，谢谢啊。天哪，居然会有人说我的房间像新潮的酒店，我这房间是酒店呢，根本就那个卖不出去。倒贴钱给我，我才住。谢谢唐雅提古雷查夫的一票。真的假的？那你下次对自己好一点，住的好一点的。谢谢张昭的酒票。对啊，你住在一个没有光的屋子里，一个小屋子，当然倒贴钱给我才住啦。问题是没有给我倒贴钱，就是不要钱，对，不要钱。哎呦，今天眉毛好粗，说的跟你平时看能看到我眉毛似的。
哎，这样就看到我短发的样子了。我头发只有这么长，这样很傻耶。都要把我的双马尾露出来。哎，谢谢双马的酒票，谢谢。我都要破音了。对呀、啊。今天刮胡子了吗？滚！我每天都没有开直播灯，懒得开。走开！谁这么有时间啊？天天蹲我直播就为了截取那么一点点小片段。哦，就是这个人，经常看到这个人发我的这种视频。对，没电了。我就是因为第一次点进去一个视频，叫做什么唱热了，什么脱个衣服，就一个这样的视频，我点进去看了，哼，还挺火，好几万播放量。然后呢，之后就一直给我推，老给我推，谢谢是蛋炒稀饭的一票。老给我推着他发的各种各样的视频，没事，我看了觉得还挺好笑的。
今天没去哪里玩。手机没电了，要不就下播吧。对对对，拍了声线，但是拍的感觉不咋地。雨花成蝶声线，累了累了，我要躺着了，晚安。